今年的新游戏还有高手，在 MC 上砍下了93分，比《双影奇境》还要高出2分。截至目前，今年的最高分作品，它就是解谜肉鸽类游戏《蓝图王子》。是的，你没听错，解谜加肉鸽。不过我觉得它更像是轮换式卡牌桌游的电子游戏版。你的叔叔拥有一座豪宅，他在死前立下了遗嘱，只要你能找到豪宅中隐藏的第46个房间，这个豪宅就是你的了。但问题是，这些房间每天都会重新打乱。游戏的玩法非常像是轮换式的卡牌桌游，你需要利用有限的步数打开豪宅中的一道道大门，每次开门时都可以从3张房间卡片中选择1张进行拼接。进入房间之后，可能会出现钥匙、宝石或是金钱这样的奖励，用这些奖励可以让我们打开上锁的门，使用稀有的房间卡片或是饱餐一顿恢复步数。房间中也可能会出现谜题，比如这个飞镖谜题其实只是一个简单的加减乘除法。整个豪宅拥有5×9的范围，要考虑好每一个新房间的布局，不要让自己轻易的陷入死路。一旦我们无路可走或是步数用尽，那就只能重开游戏了。通过不断优化我们的房间布局，让下一次能走得更远。而如果你把它只当成一款毫无剧情的解谜游戏，那就想得太简单了。在我们一次次深入豪宅之后，游戏就会慢慢的向我们摊开它隐藏的神秘故事、勒索、政治阴谋、童书作者的神秘失踪、诡异的房间、泛黄的报纸，这些内容仿佛像一张大网一样，等着我们把它们串联在一起。甚至我们在豪宅中的一举一动都在严密的监视之下，但这还只是游戏的冰山一角。如果你从进来的大门向外走，你就会发现原来能探索的区域并不只有豪宅内部，这第46个房间也不是游戏的终极目标。这样的设计也让我想到了去年的一款口碑非常好的游戏《东武井》。蓝图王子首发进入 XGP 和索尼的2档会员， Steam 版原价108元，首周9折特惠。游戏目前最大的问题是没有中文，不知道后续会不会添加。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关注一下这款游戏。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欢迎大家点赞、收藏、关注，也可以评论回复你的看法。我是恩奇，期待与你的下次相遇，那么我们就拜拜吧。